那是我做美食 UP 主十年以来唯一没有做过的四川家常菜羊肩肉。它虽然和回锅肉长得很像，但做法和味道是有区别的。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个羊肩肉，喜欢的请点赞收藏起来，长按点赞3秒才是正确的点赞方式。与回锅肉一样，羊肩肉的正确选料应该是二刀肉，但其实用五花肉也是可以的。做羊肩肉啊，一定要把那个皮子去了，因为回锅肉是要先把肉煮熟，羊肩肉是直接生炒，皮子会严重影响它的口感，这也是与回锅肉最大的区别。把去皮后的猪肉切成薄片，准备辅料，生姜和大蒜用刀撇破后剁碎就可以了。家里的刀撇不了姜和大蒜的，可以来找我买。某音某宝收厨子素材就可以了，那是我们自己专门定做的刀具，绝对好用，好过人家绝不加大。被少许的干海椒姐姐，豆豉是煮羊肩肉必不可少的调料，我用的就是那款香辣豆豉，味道真的可以。家里没得的，又或者说你感兴趣，可以点视频下方的链接去买，都给大家安排好了，真的很香，又好嘛。准备几根大蒜苗，用刀把杆杆部分给它撇几下，撇薄，那时候方便更容易出味。改刀，削刀切成马耳朵，单独给它装起来。椰子部分直接切成小段就可以了。现在起锅，锅烧热了就下油，滑锅后给它倒出来，把锅给它置一下后，后面就容易操作。锅里面重新来点低油，把五花肉倒入锅中，烹入少许的花椒酒，中小火快速煸熟，煸出多余的油脂。等看到肉片有些卷起卷起的了，也就是大卷了，就把肉给它推到一边，来几个花椒爆香，下辅料，爆出香味后一起给它炒匀。那个时候都是少许的皮咸肉，一起炒香，炒出颜色。把蒜苗茄子倒入锅中，少许翻炒，调入盐味精、鸡精、白糖、胡椒面，再勾入少许的陈醋，从锅边给它呛上去，大火快速翻炒均匀。把剩下的蒜苗倒入锅中，继续用大火快速翻炒至过身，就差不多要了。起锅装盘，一道咸鲜味美、口感丰富的羊肩肉就完成了。你学会了没有？兄弟们，我刚才给大家简单尝试了一下啊，这道羊肩肉没有毛病，又鲜又香，哇，吃起来那个口感、香味、鲜味都恰到好处，并且那个豆豉的那个味道啊，使其这道菜呢，它又显得比较厚重啊，口感非常非常的丰富，80的8。小伙伴们都学会了没有？喜欢的点赞，长按点赞3秒才是正确的点赞方式啊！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就是这样，拜拜。